三档 ETF 呢，虽然都主打电动车，但方向其实不太一样哦。这三档主打电动车的 ETF 有什么不一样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欢迎收看《人人都能学会 ETF 系列》。你买电动车 ETF 了吗？买车呢，一落地就折价。不过买电动车 ETF 却不一样哦。今年以来呢，截至十月，电动车 ETF 呢从零档变成三档，包含了国泰智能电动车00893、富邦未来车00895以及中信绿能及电动车00896。这三档主打电动车的 ETF 有什么不一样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我们先来看看他们的基本资料。我们可以发现呢，这三档 ETF 除了发行价都是15元以外，其余都不太一样哦。像是它的追踪指数、成分股、内扣费用以及收益分配等都不太一样。接下来我们就以指数特色、内扣费用还有收益分配来比较看看这三档有什么不同。00893以及00895，我们在先前的影片都有介绍了，大家可以回头看一下影片哦。至于00896，它追踪的指数是台湾指数公司特选台湾上市上柜绿能以及电动车指数。根据该 ETF 的公开说明书上，我们可以知道00896它的选股方式主要有几个步骤。步骤一，从台湾上市上柜的企业中依照流动性进行筛选。步骤二，依照财务指标 ROE 还有公司治理评鉴做筛选，并分为下面四个族群。第一族群是绿能加电动车，群组二绿能，群组三电动车，群组四不属于前三个群组而符合半导体产业的公司。接下来步骤三是成分股的排序，上面分成四组之后，符合群组一的个股会被优先纳入 ETF 的成分股名单中。步骤四，它会接下来要给予成分股的权重。那么呢，选出来的个股是长什么样子呢？我们来看一下这三档 ETF 的前十大成分股。00893跟00895他们都是投资在海外的，所以这两档哦，他们都以北美的投资区域为最大宗，都超过了六成。那00893它的第一大成分股哦是 NVIDIA 辉达，还有 18.22%， 那第二是特斯拉，第三是英飞凌。而富邦未来车00895呢，它第一大则是 Tesla 特斯拉，第二大才是辉达。哎，比较特别的是，它第三大是台湾的台积电哦。那第三档 ETF 00896，因为它是100%投资在台湾的，它的前几大成分股哦，当然就是台积电、鸿海、南亚了，还有包括中珠跟台达电等等。接着我们来看他们的内扣费用，包括了经理费和保管费。我们可以看到00896在经理费和保管费上比00893跟00895优惠许多，主要是因为呢00893和00895的 ETF 它是属于全球型，成分股包含了许多国内外的企业，而00896呢则是单一国家型，成分股仅以台湾的上市柜企业为主，所以在这两项的费用成本上就会少许多哦。最后我们来看收益分配，也就是有关于配息的部分。这三档 ETF 只有一档，也就是00896它有配息，其他两档都没有收益分配。00896它才计配息，根据公开说明书显示，00896会以2月、5月、8月、11月的最后一个交易日作为 ETF 的评价基准日，并在评价后的45个营业日之内把股息配发到受益人的手中，也就是00896的除息时间多会落在3月、6月、9月以及12月。管理费、配息大家都比较好理解，但是呢，在投资领域的部分呢，是大家要多多考量的哦。因为三档 ETF 呢，虽然都主打电动车，但方向其实不太一样哦。00893呢，它是深度聚焦在电动车的产业上，它囊括了电动车产业的
上中下游，它是一条龙的主要企业。00895则是除了电动车这个产业链之外哦，它也把能源转型传统车厂全部一并的纳入，包括了所有未来移动商机的相关六大产业，譬如说电化学储能技术、电池技术、自驾车、电动车零组件以及原料，还有新的交通运输、共享运输，这个包含的范围蛮广的。简单的来说，它是把电动车视为是未来交通的重要一环，但是并不局限于只投资在这个电动车的领域。那00896呢，它的投资产业以及面向则稍微不同，它除了电动车之外，它也将绿能、半导体都纳入，广纳绿能产业也是这档 ETF 最大的特色之一。不过投资范围都在台湾，所以在这种状况下呢，就要注意绿能产业比较容易受到政策变动的影响哦。投资 ETF 没有绝对的好坏，只有适合与否的问题。在了解这三档电动车 ETF 的差异之后，你找到了最适合自己的电动车 ETF 了吗？欢迎留言分享哦，一起买车，拜拜拜拜。